园躲猫猫雷霆大赛正式开始。100名老师先行躲藏10分钟，小明作为学生代表，带领同学展开1小时搜查，需找到全部100名老师即可通关，获胜阵营瓜分100亿黄金。若玩家在5次关键选择中选错任意一次，100亿黄金被老师们瓜分，所有学生无限制取消假期，比赛直接结束。教了30年的书，这学校阴间点位我了如指掌。要找到所有躲起来的老师，那就要检查食堂。狗哥带路，冲食堂！再选择阴暗爬行。我猜肯定有人躲在下水道里，吃你爷爷一个摔炮！赶紧黑入安保系统，调取10分钟前的所有监控画面。30名老师躲在行政楼办公室，保险柜有动静。这里选择眼观6路。工号密码给我破！接着选择伪装者。 AI 视频哪来的摄影师？挨个打！最后选择我长大想当太空人。不好，有老师藏去太空了！